回到理事长这边了哈，这个最近有个报道蛮有趣，说这个马英九马前总统啊，他这个山中弊案哦，那不是在这个北检哦，那听说都把他那个你看录音档的逐字稿，一个一个哇，那个周刊通通给他登出来，马前总统气死，还要求那个律师说这什么转移那个什么那个管辖哦等等 ，OK， 所以有人就开他玩笑说，嗯，对啊，你现在自己变成侦查不公开的受害者，你当初当法务部部长的时候，你为什么不？就发挥马科长的精神，把这个规定踩到死、踩到底，谁给我对外公开试试看？您认同这样子的逻辑跟辩证吗？简单的说，你掌权的时候，你希望的是能官说司法嘛，所以没有官说司法罪啊，妨害司法公正罪，为什么在他的任内没有定出来？连讨论都没讨论。掌权的时候，大家都想要掌控嘛，啊，都想要放风嘛，都想要带风向，这种就是几星化计，啪干掉。你不配再当司法官嘛？但譬如我举个例子，无关联性的不能无限上纲的，例如郑捷的初恋女友，干他什么事？对啊，你连这个都登，我就觉得很不可思议啊！身家起底，对啊，你干嘛讲这个呢？像这种自律委员会就要努力的逼的，哎，如果郑捷的女友要求，请你跟我道歉，用铜板面还我。那不就有了吗？所以这一些不得，其实目的是增加法律的强制性。目的在这，就好像烟害防治法，它有一条法则上了四天头版头，但是你看家庭教育法一个法则都没有，只上了一个小块。所以这就是台湾的人性的被割割界嘛，那还是要有一定的强制力嘛。好，那第二个呢，我们再来看一个东西，说那如果你本身有必要性的，譬如像这个办法，它依照立法院依照中央法规标准法第七条，它就是一个要送立法院的哦。立法院是可以在司法委员会实质审查的哦。是，你要不被查就不被查，你要不合可就不合可喽。所以我们希望反对党你努力的去看那一些条文。我刚刚说的，以苍生为念的最高利益去看这件事。我再举个例子，中山之蓝的徐委长我们看一下，他后来跑掉。那我为什么不得不说我必须通气他？那之后你看全世界人都开始在眼睛看着他，之后他就只好躲在流浪狗之家，之后终于把他抓到，是不是？现在终于枪毙啊，没有枪毙，终于死刑定谳。所以这一些都是很重要的，因为他我会觉得他不止杀一个女人啊，而且他强奸了三个女人啊。对，所以像这一些有再犯性的，我为什么不能说呢？你在限制我什么？再来，黄忠宏就是那个台凤的总裁董事长，他藏了 NASA 的火箭，我要求这些东西全部归给国库啊，那黑利也啊。那我们请问 NASA 会被影响国安也啊，会被国际，这就是他的财产，是不是也该回来了呢？是啊，四十几件的太空东西，是不是两亿多哎？所以像这一些要不要？再来，王宣仁就是联邦银行的总经理，那时候我们都知道他藏在上海，消息就传出去。那王玉云藏在北京王玉云后来说死了，我认为他还没死。那我们来看王宣仁，后来上海就把他引渡回来了，我下了机票在马祖把他抓回来。抓回来的时候，我就问王宣仁啊，你不要跟我说你是飞过去的，对不对？被我逼到说了，蔡豪跟梁伯勋利用大陆渔工过去的。从澎湖过去，你看，请问这个偷渡管道要不要说？要说啊，是不是就开始办了、啊？所以这个偷渡管道，你越早说，是不是这个就杜绝了？我们的澎湖的海关就会注意了，以及海巡署就会注意哟。搞了半天还有这个偷渡管道啊，大陆渔工可以利用啊。到了厦门登机登上去了，对不对？就梁伯勋判了八个月，所以蔡豪判了六个月。所以啊，这一点一点的东西再来。新侦办的，我现在是公诉检察官，我就直接要求，我们刚问出来了，侦查中没问出来，因为警察都没有到现场去。大陆的诈骗集团，那我说，何一婷，请给我一个搜索票，他马上开一个省一制搜索票给我，我去哪里？庆城街，去哪里呢？去捞那个床垫，床垫里面，大陆这些女好厉害哦，她可以把它缝得刚刚好，里面藏了66个金饰。金饰拿出来的时候，被害人哭到不行啊！那些老人家被骗的人 ，OK， 对，你看像这一些的新的犯罪手法，为什么犯罪手法不能说？还是可以说，因为这些都有教育全民防治更棒的一些方式。这一些我们要这边，所以最后一句话，侦查不公开跟新闻自由都是相对自由，
都是相对管制。这个时候用宪法的23条，因为我们是宪法守护神，司法官就是宪法守护神。这个时候你要去权衡利益，侵害的法益跟发挥的公益的利益，这两个要有本益比原则。用小成本换取大效益，这时候你心中有苍生，你就往前走。为什么一定要变成了按表操课、混吃等死，不面对群众， okay， 不面对新闻呢？是 ，OK， 老师啊，我这边有一个这个 Newsweek， 这个是在媒体上是一个有分量的跨国的一个大媒体啊，这是他们做的企业形象的广告，下面是个小铲子，他说 You can read the news， 你可以读这则新闻，用小铲子挖出来。但是 Newsweek 的话是用一台什么挖土机帮你挖的，说 All Read Newsweek， 要看就看新闻周刊帮你挖出来的大新闻，用挖土机挖的哈。你看下一个新闻，一般的新闻说 You can read the news， 用一个小放大镜，但是 Newsweek 是什么？我用显微镜帮你更做更细部的解读。光做一个读者听起来，那被垮头买垮这样，这看得多爽啊！边边开价几哈，讲比较难听一点哦，你看 You can read the news， 你可以拿个望远镜看一下。No， 新闻周刊是吗？你用个天文望远镜 ，All Read Newsweek， 用天文望远镜帮你看得更远了啊。OK， 知是老百姓的权利，但是知的权利不能无限上纲吧？特别刚才老师这个理事长用三个叫贝哥哥啦，就是人性有些地方，我就想知道你女朋友是谁。哦，你以前跟谁牵过小手？哦，你以前有没有考试做过弊？你们家的狗有没有随地大小便过？平常看的电视上道貌岸然，讲跟真的一样。这些点点点，甚至更大的哦，像有些比较有名的人，常常都是这样啊。哦，对啊，对啊，最好狠狠的把你五微博通通先爆出来哦。那检察官某种程度有这种心态哦，办大案啊，成大名啊，扛大责啊，未来成大器啊，行博再讲。哦，那你觉得这样一个似乎是一种人性，又跟现实的社会一种潜规则紧密的绑在一起？做个传播学者，你给我们的处方跟建议可能是什么？好，这种可能要分两个地方来看，一个就是我们刚刚一直讨论叫侦查不公开。那如果说我们今天是因为会影响到审判的过程，或侵犯到人权，那侦查不公开是有其必要性。但其实它有一些的手法或一些相关一些办法，其实是有一致性的。那是不是可以作为一个大众一个教育的一个题材？是。那另外一个就是刚刚主持人你所提到的 Newsweek 就讲说用小铲子挖，我们是用大挖土机 挖的更深。那这个情况下我们要讲它。那个是媒体的调查，这不是侦查了。OK， 侦查的话是剪掉这些司法人员。所以你认为这个解读应该是你有本事做媒体调查？对，但问题就在于说，因为剪掉有这个司法权去做这些调查，那他应该有相对的更多的资源，可以把这个事实的真相给厘清，是侦查出来。那媒体的状况，我刚刚讲的就是说，刚刚很多其实很透露一些什么讯息，就比如说郑捷的女朋友是谁，还甚至你有另外更夸张的，就是小灯泡的母亲哦，对，她是受害者，对，受害者的家世跟她的状况都被公开了，那关她什么事情？那这个也不是侦查的方向嘛？对呀，这检察官不会去侦查这种事情，那是媒体去调查。嗯，那媒体调查那就牵扯到媒体自律的问题了。那今天我要今天讲的就是说，刚刚主持人你所提到那很多的案例，我们媒体会想办法的，从业人员会尽我们的可能去收集资料。是，但这些资料是经过我的调查，并不是从检察官、警方那边所侦查的状况。那问题就是说，侦查不公开这一点好，即使不公开，那我去调查，那大家各说各话。那我今天要提到的就是说，如果说我们今天修改这个办法，能解决媒体的一个乱象，然后能解决放话的问题，那我支持。是，但是问题说，修这个办法能解决这个问题吗？那媒体是会因为因此而完全不报道吗？恐怕不是，他就会拿大挖土机去挖这个事情去调查，那结果会是什么 ？OK， 其实我是质疑的，你还是质疑的，对，我是质疑。所以媒体去调查，调查出来那是了不起啊，那他就不是被放话的管道，那有没有可能是隐射呢？或者是被他就不是侦查机关所泄露啊？对，没错，侦办那也 OK 啊，对，那就跟这个又不太一样。那我今天要讲的就是说，那今天的媒体的资料的来源会是哪？当然不是司法了，因为他今天不得公开了。因为媒体在采访上它是广泛的，它不会是只有侦查机关。对，我刚刚讨论的就是刚刚 Newsweek 他所讲的那件事情，他不是去用挖土机去挖司法，他是去挖其他的事情。那会不会有更多的影射？我是打一个问号。是
OK， 这也是传播学者对这个事情的发展的一个未来您忧心的方向。对，我是觉得如果能解决这个问题 ，OK， 能解决媒体的乱象，我支持。OK， 好，律师，刚才这个老师也提到说这个小灯泡妈妈这个个案了，小灯泡的妈妈说，我犯了什么法会被这样对待？她说我的身家跟我的住家完全被彻底的公开了。小灯泡妈妈这个她讲说我犯了什么？法应该受到这样的对待吗？他恳请媒体报道时要更加考虑被害人的感受与报道的社会意义如何了。那他也提到几个相关，说我真的，比如说在大马路上失去了一个孩子的母亲已经是深深的恐惧，然后个人的资讯或住家等等又再次的被公开，这是我犯了什么样的法应该受到的对待吗？你们会觉得这样的人受到尊重吗？ OK， 因为事实很多记者也讨论这个事情，他说：“我们怎么会知道说他妈、他爸爸住哪里？他就是有人跟他讲啊。那我所知道应该是，好像有人说是警察说的了。我想这个我也不当啊，好像做了一个不太没有查证二手传闻。那不管，记者说我哪有这大的本事，就是有人跟他讲啊，工作人员们跟他讲啊，他去哪里留学，他爸爸妈妈住哪里等等。对这个事情，你从一个律师的角度来看，人权甚至无辜的第三者人权这样明显的被糟蹋，你认为在这部分公部门有哪些地方必须立刻改善？这部分我们回归这个侦查不公开，它的立法目的就是要保障民众的权利。那既然保障民众的权利，我们可以用两个部分来探讨，一个就是针对执法机关，因为这个草案里面有讲到说有很多除外条款，说执法机关可以适当的揭露，但是这些除外条款谁来认定符合？你说有重大公共利益这么广泛的一个不确定法律概念，谁来认？今天我举个例子，比如说检察官他已经跟媒体发采访通知说明天我要来召开记者会针对这个案子，那我是被告，我觉得我是冤枉的，我可不可以要求这个检察官说不能开记者会？可不可以？在国外有目前可不可以？不行啊，当然不行啊，我不能这样主张，当然不行啊，因为没有一个，你必须要有一个公部门的一个，比如说上级机关的命令，才有办法去拘束这个承办检察官嘛，不然承办检察官他是侦查之王，他最大，对不对？那谁来发这个禁止命令？谁来认定？这个是草案里面没有提到的嘛。另外，针对媒体的部分，因为我国他现在还没有承认所谓遗忘权这种事情。遗忘权，遗忘权就是你的一些不当的报道，因为现在很多都是社群媒体啊，网络，你的都上网了，放在网络上了。那媒体他可能报一报，他就放着，他也不去管这件事了。但是你 Google 搜寻，比如说打我的名字，出现很多可能以前负面，比如说妈妈嘴的吕炳宏，他打上去就说啊，你曾经是共犯什么什么，就会有这些讯息出来。那我可不可以要求法院说把这些讯息删掉？是，这就是遗忘权的一个本质。我们还没有采纳啊，所以说就变成说媒体这边我们没有遗忘权来做一个事后的补救。然后针对这个执法机关，我们也不能说在他已经进一步准备要侵犯人权了，准备要做不当的一个公开的时候，我们能够适当的喊停。那这样子人权到底谁来保障？是，对 ，OK， 好，非常谢谢今天五位非常精彩的讨论，这个主持人做的实在是蛮轻松的。好 ，OK， 拍摄，多多等，我用几个小手板做一个结语哈。歌手张悬他讲过一句话，我觉得非常对于法律有一个很深刻的期待。他说：“法律难以改变人们的偏见，但法律绝对不可以为偏见服务了。”哈，这是我们国家未来立法部门应该要努力的一个方向了。哈，我是一个纸牌屋迷啊。哈，纸牌屋里面有一句话，那个坏总统他常讲说：“我们要感谢宪法哦 ，it bends but it never broke， 他经常弯曲，但从未折断。”刚才李市长提到说，在宪法里面的两个精神，我们怎么样做到平衡？这不仅是大哉问，而且要在日常生活中实践哈。作为媒体工作者，我们新闻界有几个，广告界有几个很优秀的，他们帮新闻媒体做广告哈。这是帮北京青年报做的广告，他说新闻是有分量的，一个人在后面看新闻，整个车都翘起来了哈。OK， 很夸张的手法，但是告诉说值得人家尊重的新闻是怎么一回事？新闻是有分量，这个人拿着报纸走的足迹就比较明显一点哈。第三个说新闻是有分量，这份报纸放在椅上，麻烦加几根脚才撑得住它的分量哈，与所有台湾的新闻工作者共勉之。我们要做的是有分量的新闻，而不是只是简单的追求快速、快速、快速而已。我是编译，同时我叫梁俊宪，明天同时间与大家见，谢谢。